湾肥仔，香港顶流，俩美食界的蝗虫。欢迎收看超级吃播秀，有请好景不常在的潘玮柏。奶奶辈儿眼里的梦中情孙，有着饕餮的胃口，减了上千斤的肥，参加美食综艺简直就是老鼠掉进了米缸里。这个是鸡肉吗？对，煲汤。煲汤，对的。米粉，米粉是牛内调味 ，KO 米 ，KO 米。别人上美食节目假吃，潘玮柏我都怕他偷吃。你有多的萝卜我可以吃，生的萝卜要吃吗？对，一点点，真的吗？不要给别人看到，不要给别人看到。果然没有什么能够阻挡他干饭，中餐吃，西餐吃，面食更是抱着哭哭炫。这哪里是什么综艺，这简直是天堂！好吃的面掉了，这里还有，这里还有。知道的是面掉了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有谁抢他钱了呢。眼里没有对曝光的渴望，全是对美食的祈求，嘴巴一张就是炫，吃到极致。合理怀疑他是自费上的综艺。节目组，我们这里有档美食综艺，潘玮柏，出场费多少？节目组10万，潘玮柏好转过去了，尽快开机。他来来回回瘦了1000斤，这绝不是玩笑话。从清纯男大爆改潘玮后，这一路的鲜香麻辣，只有他自己知道，连悲伤都是。如果生活让我泪流满面，我希望是牛肉面。周杰伦有绝对音感，潘玮柏有绝对口感。介绍个泡面，听得人口水直流。把辣滚到一勺，马上滚，看到？马上，看到没？马上滚，看到没有？我真的不行啦！一个泡面足足说了5分钟，介绍专辑都没这么详细过。你问我他为什么放2包面？因为一包是试吃，不愧是美食界最虔诚的信徒，每一口食物在潘玮柏嘴里都死得其所。众所周知，潘玮柏有3不吃：小份不吃，轻食不吃，毛晓彤做的不吃，简直就是饕餮转世。林俊杰能飙海豚音，他能和食物同龄。地道主食3线饺子接近了，酸菜饺子，回答正确。我是东北的，他是台北的，他活出来了。咱就是说超绝音感是这么用的吗？而他的演唱会选址仔细一瞅，哎呀妈，居然是他的美食地图。东北锅包肉，北京江浙沪葱拌面、蟹粉拌面、糖沙辣椒炒肉，10年北产，客家地图，林香瓜猪肉。果然是好景不常在，猪饮随时饭。为了演唱会突击训练，早上沙拉，中午沙拉，晚上把能吃的都杀了。难怪李静说他吃东西像古代的将军，简直是杀无赦。别人致敬用啤酒，潘玮柏用炸鸡。潘帅真的把自己养得很好哦。和潘玮柏不分伯仲的还有江涛，人称香港顶流，打遍港娱无敌手。这大胖小子瞅着也不太顶流啊。我明白了，一个人能顶2刘德华，不是顶流是顶流啊。江涛妥妥吃货一枚，连至理名言都是民以食為天啊！不是谁家頂流的夢想是吃外賣呀？大胖小子，你別太演我！等我離開呢行，揾翻我老婆，揾到好多啲錢啦，喺間半山啊買間大屋咁啦，你2個人啊，得閒就叫下外賣啦，上嚟呢度食下，煲下劇又唔使理身形，哇！我想快啲過呢啲生活啊！這大胖小子都知道點外賣也不讓老婆做飯，都給我看順眼了。果然是同一個世界，同一批吃貨。其實吧，我多多少少是有點顏控的，對江濤沒多大興趣。但是自從港版麥麥出了那個江公派，我再也不說他是肥仔了，真的很美味。建議禁住內娛，人可以回去陪嫁留下，可以噴江濤、黑江濤，甚至罵江濤，但不要跟他推薦的美食過不去。江濤嚴選包不踩雷的。最重要的是，他在百事和可口可樂之間代言了可口可樂。江濤在吃方面確實有點東西。別人說自己是吃貨，可能是在立人設，但這大胖小子是真吃啊！化妝間一個人炫一整個蛋糕，你敢想象他之前長這樣色兒，完全就是小奶狗啊！但架不住哥對美食的瘋狂熱愛，走到哪兒吃到哪兒。小奶狗爆改一味大胖小子，好，掙點錢全炫嘴裡了是吧？讓粉絲清楚看見自己的錢都花哪兒了。台灣肥仔潘玮柏，香港頂流江濤，美食界最忠誠的倆信徒，眼裡沒有野心，全是幹飯的慾望，時刻謹記愛吃會吃多多吃的人生格言。倆人在美食界的權威簡直無人能敵。